沙宾是铠甲勇士刑天当中登场的第十九个幽冥魔战士，其原本呢也是隶属于阿弥修的辉冥分队的成员之一，并且还是这个分队的副队长啊，因此他也是目前为止登场的级别最高的一个幽冥魔了。括号队长那几个的话以后再说吧，括号回头。 Nice。在属性的设定当中呢，沙宾有着10点的力量、8点的敏捷以及13点的魔法，其综合的战斗力呢已经达到了31点之多啊，虽然跟赛亚人那种一串零的是比不了的，但是这也已经是目前为止登场的战斗力最强的一个了呀。沙宾其所使用的专属武器是中二气息爆表的嗜血傲天刀，在设定当中是说这玩意呢是利用万年的冰冷铁金之心再加上千年蜈蚣的血液所浸泡之后所完成的，并且还有着能够使对手陷入麻痹状态的负面 buff。 可是实际上呢，即便是他贵为副队长，但是这个武器的设定呢也仍旧是跟烧火棍而已啊，在随后的战斗当中就根本没有体现出他的优势嘛。不过当年在看到他召唤出这件兵器的时候，我总是会害怕他突然之间就大喊一声万解啊。好了，你不要再说了。言归正传呢，虽然在设定当中沙宾的战斗力那是非常强大的存在，但是嘛，看过剧情的话我想你们应该都记得这个家伙的战绩那可是相当之糟糕的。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来一起盘盘他的经历吧。在故事开始的1000年以前呢，沙宾便是跟随着路法一起来到了地球。在随后遇到了铠甲勇士刑天小队的追击之后，沙宾便是跟随着巴鲁以及库拉一起对刑天铠甲是展开了围攻，并且是轻而易举的就压制住了刑天呀。想来也是嘛，这三位貌似都是1522的前辈啊，而且这1522所掌握的这个战斗招式呢可都是由沙宾所亲手教导而来的，所以这徒弟打不过师傅的话也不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吗？你的良心不会痛？但是呢，此时的众位幽冥魔毕竟也只不过是血肉之躯罢了，因此在铠甲的辅助之下掏出了火电枪的刑天便是利用电光炮轻轻松松的就将沙宾给打成了三维码呀。这你们打架的这点时间还不如刚才你们闲聊的时间久啊。而伴随着时光的流逝，当路法重新的获取了他的三维信息码之后，沙宾这才是重新的复活了过来。不过呢，此时的沙宾并没有继续的留在路法的手下打工，而是变化成了人类的模样，以隐态的身份是加入到了警察的阵营当中。嗯，你这真的是一个相当之另类的角色吗？ Nice。 不仅如此啊，他还加入了希望市妖兽人特别调查小组当中。也正是在和这两个老头子闲聊的时候，沙宾却是意外的遇到了正在吃盒饭的乔车费，随即这两个曾经的战友便是开始闲聊了起来。两人不仅是一起去了江边喝了雪莉，甚至还一起去观看了画展。我想这整个幽冥军团当中最悠闲的也就是你们两个了吧。不过呢，这样的悠闲日子并没有持续多久，当愤怒当中的库粉丝是再次的找到了乔车费之后，当即便是想利用暴雷钻干掉这个跟自己有着杀妻之仇的敌人。只不过呢，出于对于乔治费的信任，沙宾便是自己跳出来阻挡了对方，并且还被库粉丝给一击打的是果冻直流啊。虽然他随后也是掏出了自己的武器装备进行了反击，但是呢，在面对愤怒的库粉丝的时候，这根烧火棍子显然是起不到任何的作用的，因此沙宾便是毫无意外的就被打的是节节败退啊。而且为了能够替乔治费抵挡攻击，沙宾直接就是被库粉丝给一招暴雷炮给打成了渣渣呀。这不是说你是除了三个队长以外最强的幽冥魔吗？怎么这战绩如此的拉垮呀？而在路法完成了复活之后，沙宾竟然也是被一起复活了过来。只是跟其他的幽冥魔战士的狂热不同，早已对将军产生了怀疑的沙宾便是悄悄地扛起了自己的装备，直接是再一次的离开了幽冥军团呢。不过这一次他的待遇呢可就惨多了，带着乔车费的他竟然是沦落到要住桥洞了。话说你这乔车费活了1000多年了，随便留下两个宋朝的破碗的话也不至于沦落成这样吧。虽然中途阿弥修是想策划一场推翻路法的计划，但是沙宾却根本不信任对方，而且也正是因为阿弥修的到来倒是让密斯林发现了他们的藏身之地。如此一来的话，在将军的设计之下，从安娜手里接过了现行令的沙宾便是恢复成了自己的幽冥魔状态，并且是再一次的对上了重获金刚铠甲的库粉丝。而为了各自的目标，双方便是再一次的展开了战斗。虽然此时的沙宾呢是穿回了自己的战斗铠甲，但是却也仍旧不是金刚铠甲的对手呀。如此一来的话，库粉丝便是当着乔治费的面直接一锤子敲死了沙宾。而这一次呢，沙宾是连复活的三维码都没有留下了哟。